我们3伏贴的时间是最好治疗孩子长期咳嗽的时候。很多时候我们的孩子咳嗽是因为寒湿、痰湿一直排不掉，或者说喉咙里面有个痰一直化不掉所导致的，主要还是一些脾胃虚弱所引起来的。脾胃虚弱则痰湿内生，寒湿化不掉。而3伏贴是一年之中最热的时候，是最好排湿气排毒的时候。我们长期反复咳嗽的小朋友，脾胃虚弱的小朋友，一定要抓住3伏贴这个关键时刻，可以用一些穴位贴敷，用一些温药，根据小孩子体质来一人一方。有的小朋友属于那种阳虚体质、脾虚体质，可以用一些桂枝、白芍、细辛等等贴到小朋友的穴位上面，可以把小朋友的寒气给散出来。像我们长期咳嗽的小朋友，我们一般常用的穴位就是一些肺腧、大椎、膻中、神阙等等，都是一些温阳散寒，都是一些升降气机的穴位，直达病灶的一个效果。可以把小朋友的寒气给散出来，这样子孩子就不会反复咳嗽。